陛下，臣子一时冲动，还请陛下网开一面啊！陛下，镇北王，你生了个好儿子，他已经赢了。什么？不愧是我儿啊！哼，我们走。哎，高丽公主，你好像忘了我们还有额外的赌注哦。我承认象棋是从大周传到高丽的。我咋听不着啊？高丽国的很多文化都是窃取你们大周的。怎么样？我们现在可以走了吧？欢迎下次来大周做客，不过下次记得多穿几件衣服啊。秦川做得好，甚是畅快。世子无敌，镇北王世子，天下无敌。你立下大功，朕封你为翰林侍读兼左春房大学士。秦川，你还有什么要求？微臣建议把贾帅的位置换一下，他当衍圣公真是误人子弟了。秦川，你过分了！我老师为大周培养了那么多栋梁之才，岂是你可以侮辱的？陛下，臣的要求已经提了，您看。君无戏言，准奏。你这纨绔子弟，老师，秦川，10个皇榜任务，你只是侥幸完成了1个，后面的任务你绝对无法完成，到时犯下欺君之罪，我定叫你人头不保。二手，这话你不是刚才说过了吗？我是没完成任务，还是你瞎了眼没看到爷爷我的英姿啊？哼，你别得意得太早。第5个皇榜任务是挑战东伏国最强神人，神人身手无人能敌，我劝你最好。陛下，臣怀疑这姓严的是敌国派来的奸细，总喜欢长他人志气，灭自己威风。秦川，你血口喷人！秦川，严公子只是怕你不自量力，白白丧命在敌人之手而已。哦，我还得谢谢他，谢他祖宗18代呀。有种你现在就去挑战，别光说不练。废话，你根本就是在拖延时间，妄想苟活一阵。小春，这东伏神忍实力非凡，一般的宗师都不是他的对手，你万万不可意气用事啊！老爹，放心，区区忍者神龟而已，单手可灭。我宣布，本世子将于3日之后与东伏神忍决战于紫禁之巅，各位到时候别忘了捧场啊！世子殿下，你太冒失了，即便想要加官进爵，也不急于这一时啊。那东伏神忍的实力并非浪得虚名。秦川，决战东伏这任务并没有时间限制，你何不将心思集中在击退突厥铁骑上？陛下勿忧，突厥那边我早就安排妥当了，连朕也不能告知。等时机成熟了，你自然就知道。朕为何会将关乎国家命运的事交于你？嘿，陛下把心放在肚子里就好了，女人想太多很容易老的。黄瓜有了，要不我给你做个 SPA？ 嘿嘿，你这是要做甚？